家好，我是阿豪。我今天来到了高雄，然后路过了莲池潭，然后下来看了一下，很多山间，然后打电话问朋友，朋友跟我说越热它会越摇。好，然后现在大概是正中午的时间，那等一下我就准备来去钓钓看能不能钓到山间。然后莲池潭这边的环境很漂亮。然后这边有规划钓鱼区，我刚刚绕了一下看不到那个看板但是有看到有人钓的地方，应该都是可以钓那等一下我们来准备一下看看能不能钓到今天的山间。我刚刚在这边看，那上面看那个山间在吃小鱼，追的乱七八糟的，非常刺激。看看今天有没有机会可以钓到它。那我今天准备的是那个双手竿，然后应该会用小羽毛钩。走，我们来去试试看。Go！ 我还在绑钩子，他就在那边给我玩的乱七八糟的，真的要好好来修理他一下。过分了哦，朋友。阿奈啦，看到了没？哎呦我的妈！不知道钓得到还钓不到，没有钓过这个东西，等一下再来慢慢摸索。我准备好了，然后今天用的毛钩是这个小羽毛钩，小羽毛钩毛。来这边试试看，看这样子的小鱼对他来讲有没有吸引力？来看一下，非常像小鱼，在这里炸。中鱼了中鱼了！哇，飞起来！靠，水哦，吞下去，好凶哦！这是在凶啥？哇，是小羽毛钩！我的小羽毛钩干嘛？发回来，去吧。这只不大只，来看看有没有再大一点的。好爽啊！刺激刺激！再来，好玩呢。吓到我了！咬一下，居然在我旁边炸！妈的，你是要吓唬谁啊？这一只大哦，什么东西？感觉不一样哦。什么东西？
这么大只吗？没有吧。有啦，哇，去了。又咬，哎呦，痛！哦，这只感觉有大一点点哦。哦，哇，又来，水啊！漂亮哎！哇，去吧，落水就叼走了。我的天哪，来不及开机嘞！到底有多饿？我操！水呀、落水就叼走，去吧。哇、真的有趣哎！哦，下吐水。又一只，本来想说要来换个电池，抛下去要离线，又中了。哦，杆子会咻咻叫，出来！哦，大只大只，刺激呀！3间，这算不是咱台湾渔景。那个都是啊，哇，整个身体都黄色的，会追上来。
居然要抬起来的时候咬，不大只，小只。莲池潭钓3间真的挺有趣的。斧头。莲池潭钓3间，一关机就中了。每次要阳竿的时候就中鱼。我这只比较大。哇，这只大一点点。这么凶！我天哪！
哦，这一只大一点，这一只真的大很多嘞。去吧。中鱼了哈！哇，大只！不要再喷了！这只大只。摇了2次才中。我的钓游结束哦，然后莲池潭真的钓鱼的天堂哦。如果有来高雄的朋友，可以来这边玩玩看，山涧很多。好了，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分享。我们下次见了，拜拜。